但是我干这个行业酒少不了，所以是要减肥嘛？你体脂率这些做过吗？28左右。不可能，你这是体重指数，你不是体脂率，你的体脂率不可能2开头。体脂率，你说的那个是 BMI 啊，那不是体脂率。BMI 没有太大价值 ，BMI 本质上就是身高体重的比例，那没什么价值。胖不胖，关键还是看体脂率，就是看你100斤里面有多少脂肪，就这个意思。你的体脂率至少应该是35以上，就是你1/3的体重都是脂肪。体重多少？体重71公斤。身高1.6米。月经规律？还行。睡眠还可以？睡眠不好，1个小时、2个小时我就要醒一次。这么频繁？对，就是单纯的醒。醒了以后多久睡？再看看书啊，这些至少半个小时。看手机还是看书？书和手机都看看，反正我就一个人嘛。说不定找个人就睡得好了。就是因为呼噜声太大了，所以打呼完全可以减掉的。就自从生了小孩以后，简直自己都被自己的鼾声打醒了。就有憋气嘛，憋气的话就要重视啊，憋气容易出问题的。如果真的是被打呼憋醒的话，那就说明有心脏有风险了。甘油三酯高。甘油三酯一般都是下酒菜吃出来的。4.9几，我都吃那个菲诺贝特。对，还没来得及去复查嘞。你不管住嘴，废物贝特，当然也不能这么说，还是有用的啊。这个它降指标还是有用的。不过你这个确实需要控制，因为4.9以上就有急性胰腺炎的风险。是。急性胰腺炎重症会死人的，那不是开玩笑的，真的要控制了。按照我们的方案来，我们的方案是怎么样呢？就是你其他时间呢，我们不过多的干涉你，我们会给你建议，就是反正你该应酬应酬。应酬的时候，我们会大概给你一些建议，应该怎么样去吃。然后不应酬的时候呢，按照我们的来。然后呢，每周要给我1天的时间，最好是规律的1天的时间，我们要做断食啊。通过规律的断食，配合中药，配合一些其他时间段的一个饮食调整，我们帮你把代谢调回来，把甘油三酯降下去，把呼噜减掉。不然的话，你的心脏真的有风险。万一哪一天你是憋醒的是好事，没憋醒就过去了，就很麻烦的。我就觉得长胖了以后，这呼噜声就对，所以这个问题很重要，不要小看这个问题。我们中国每天都有很多人就没有醒过来啊，就这么憋过去了，所以你要感谢憋醒。所以其实我们治你这个失眠呢，其实都不能用安眠药的，不能去安神的，因为安神就完蛋了。你这个时候呢，就是要给你化痰，给你提高代谢，让你把这个肥下去了，让你这里这个气道啊那些脂肪给它松解开以后，它不堵着你，你就不会憋醒了。这个才是正解，不能说你睡不着，我给你安神嘛，那糟糕了，没醒过来就麻烦了。是，所以说怪不得第2天起来头晕脑大，因为你根本没睡好嘛，你大脑摄取的氧气不够的。为什么呢？因为痰湿堵在这里。我们中医讲痰湿，西医就讲脂肪，你都堵在这里，那你大脑靠什么去摄取氧气呢？那个人家摄取1分氧气，你摄取半分，你怎么跟别人比精力呢？甚至早上起来口干、口苦等等，这些都有可能。对，口干现在是都是跟这个有关系的嘛。所以戴这个手表，我的深度睡眠好的时候都才20几分钟，断断续续的。就是你氧气不够，你怎么深度睡眠呢？戒了2个月的酒，2个月只喝了1顿酒。哎呀，太好了，少喝酒，多喝茶啊！就按照我们的这样的方案来，好吧？好。每周断食1天，其他时间呢，我们会把那个中药配成那种小药丸给你。OK。其他的还有什么安排呢？到时候我们会有一个营养师全程跟进你，就过程中有问题，你随时可以找到人问。除湿减肥就一块把它处理。那肯定一块，去痰湿跟脂肪它就是差不多的东西嘛，你湿气嘛，你舌头这么胖，齿痕这么明显，都是在一起的。OK。